从买房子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已经在脑海里绘制未来这个家的图纸了。我一直都本着硬装在精不在多的原则，更加注重软装。最能体现我这一理念的就是家电上的选择了。最近我给客厅安排了一台非常不错的冰箱，一台自带浪漫银河星空的冰箱，卡萨帝星空冰箱507。冰箱到家的那天安装好，我就知道这台冰箱绝对选对了，因为它整体和客厅的装修融合得很好，而且自己的颜值也是很能打。它的星空面板采用了匠心极致的工艺，打造了高亮细腻的玻璃面板，摆在家里仿佛是一件精美的艺术品。打开冰箱会发现更加惊艳，星空面光源逐渐亮起的瞬间，光芒柔和温暖，仿佛置身于浪漫的星空下，简直是为食材量身定制的星空庇护。而当夜晚来临的时候，打开冰箱就可以看见星空，星空点缀着银河，仿佛置身于浩瀚宇宙内，氛围感直接拉满。零件的设计让我更爱了，它是底部前置散热的设计，所以冰箱的左右两侧可以不用再留散热位，直接0厘米无缝贴合橱柜摆放就行。不仅美观，而且特别节省空间，非常适合小厨房的设计。这台冰箱真是中看又中用，我发现它的分区设计的十分合理，很人性化，每种食材都有自己专属的储存空间，这样分区存储食材既方便又整洁，食材可以精细化分类，做饭拿取的时候一目了然，一点都不会乱。根据我的习惯，我喜欢把蛋糕、饮料、酱料、果蔬放在冷藏区。冰箱我最看重的就是保鲜，中间部分是 MRA 低氧窖藏养鲜区和阴爱空间，这样就能收纳我们一家3口1周的食材啦。真的太适合我这种喜欢囤货的人了，再也不用3天2头跑超市买食材啦。它的 MRA 低氧窖藏养鲜科技模拟了地窖的环境，可以让食材一直处于低氧轻呼吸的状态，恒湿恒温，水分营养不易流失。这些水果我都放了7、8天了，现在拿出来依然是颗颗饱满，和刚买回来的时候一样新鲜。旁边的阴爱空间我专门留给了我家宝宝，因为它可以用来放置宝宝的奶粉、辅食等。调到阴爱模式，黄金4度，避免食材变质，营养成分也不会流失，宝宝用着真的很放心。有了这台星空冰箱，如同心怀浪漫星空宇宙，也祝我们好好更爱自己，像星空一样闪闪发亮，努力成为自己的星星吧。